MrBeast 现在有6420万个订阅者，他是 YouTube 上成长最快的频道之一，他的每一部影片都有几千万的观看量。今天这期影片我们就来看看他究竟怎么样做到的。我们有什么能够借鉴的地方，来提升我们影片质量，来加速我们频道成长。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频道，我是 Grayson。如果你想更好的建立 YouTube 频道，在网络上打造自己的个人品牌，记得订阅我频道是完全免费的，把旁边的小铃铛打开，就能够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了。如果你还不太了解 MrBeast， 我先来简单介绍一下。他开始做游戏主题的，他上传了100多部影片，但是频道还是成长很慢。然后他就开始慢慢转变频道的方向，在那个时候，他有一部很火的影片是讨论 PewDiePie 在 YouTube 上到底赚了多少钱，之后他的频道就有飞快的成长，他也慢慢的开始在镜头面前展示自己的形象，他的频道主题也开始转变成娱乐的主题，并且每一期主题的内容都是非常疯狂的。MrBeast 从9年前就开通了自己的 YouTube 频道，他中途没有放弃，经历了很多转变，最终达成了这个成就。今天我们就来看看他究竟用了什么方法和策略，成为了如此成功的 YouTuber。首先第一点就是他的影片话题非常有趣。MrBeast 非常注重他的影片话题，他的每一期影片都是非常有趣的话题，他每天会花1个小时的时间去思考影片的话题。如果他认为他的影片话题不够有趣，不能够吸引到观众，他就不会把它拍成影片，因为他知道影片话题是非常重要的。如果影片话题不能够吸引观众，那么观众就不愿意点击观看这部影片，那么自然的影片的观看量就会很少。例如他的这部影片，他买了世界上最大的盲盒，价值50万美金。那么当你第一次看到这标题的时候，你就会充满好奇，你会心里想，这个最大的盲盒里面到底有什么？所以你就会迫不及待的想点击观看这部影片。还有这部影片，他吃了10万美金的黄金冰淇淋，很多人都没有听说过，没有看过黄金的冰淇淋，所以很多人就会想要迫不及待的观看这部影片。他们想要看看黄金冰淇淋到底是怎么做的，到底是什么样的，它为什么会这么贵，它的味道会如何。所以 MrBeast 的每一部影片都会让观众充满好奇，会不自觉的想要点击观看这部影片。另外他也用相同的理念做出了不同形式的影片，例如同样是花50个小时的时间，他做出了不同话题的影片。他花50个小时在监狱里，他花50个小时把自己埋在地里，他花50个小时单独拘禁，他把花50个小时在某个地方的这个理念运用到了不同的场景里面，这样就会不断的激发起观众的好奇心。因为如果第一部这样类型的影片观众感到非常兴趣，这部影片的表现非常好，那么如果接下去你同样制作相关类型的影片，观众还是会感到十分感兴趣，所以这些影片的表现也同样会很好。我们也可以同样借鉴这一点，如果你发现你频道里面有一部影片表现非常好，它的观看量比其他影片涨得非常多，它的展示点击率、续看率都非常好，那么这就是一个信号，证明观众非常喜欢看这部影片。如果你想延续这个趋势，你就应该制作更多类似相关的影片，那么你就在不断的满足观众兴趣，你的这些影片就不断吸收很多的流量。之所以 MrBeast 的每一部影片它的观看量都非常高，是因为他知道如何做出爆款的影片。爆款影片有几个分类，有关于金钱类的，有关于反应类的，有关于挑战类的，有关于八卦类的，有和大 YouTuber 进行合作的，还有就是二整类的影片。这几类的影片是非常容易制作出爆款影片的。例如 MrBeast 的这部影片，最后一个离开这个圆圈的 YouTuber 能够获得10万美金。这部影片包含了爆款影片的很多类别，它是和金钱相关的，和大 YouTuber 合作，这是一个挑战类的影片，并且还包含了很多人的反应，所以它把很多打造爆款影片的因素都结合在了一起，就会让这部影片获得6300万次的观看次数。第二点就是它非常注重它的缩图和标题。MrBeast 的 YouTube 算法有非常深入的理解。YouTube 算法之所以会推荐一部影片，主要是看有多少观众点击观看这部影片，并且观众观看了多长时间。所以 MrBeast 的目标就是让观众点击观看这部影片，并且观看大部分内容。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下它的标题，它的标题都非常简短精炼的，快速的传递出影片的核心价值，并且能够快速的激发起观众好奇心。例如它的这部影片1美金出售房子，那么当观众看到这个标题的时候，就会产生非常多的疑惑，为什么他卖房子只需要1美金？他们会想要知道背后的原因，所以就会点击观看这部影片。还有这部影片按这个按钮就能够赢得10万美金，当观众看到这个标题的时候，就会产生很多好奇，难道真的这么简单吗？只需要按这个按钮就能够赢得10万美金，所以他们就想要知道这整个过程。另外他把标题做得非常简短的好处就是很容易让观众进行分享，因为它是娱乐主题频道，所以很多在聊天的时候就很容易分享他的影片。有很多在制定标题的时候都把标题做得很长，其实完全没有必要。如果你能够简短语言，高度概括你影片的核心价值，让观众非常容易记住，非常容易看得清楚，那么就会让观众更有可能观看这部影片。如果你的标题太长，那么观众可能会需要看很多的字才能够理解你的内容。
如果有不耐心的观众，可能会直接跳过你的影片。我们再来看一下 MrBeast 的缩图，他的缩图都是非常简单，能够突出主体，激发起观众好奇心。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部影片的缩图。这部影片的缩图的主体就是小孩还有信用卡。它的标题是给一个人100万美金，让他在1分钟之内花完。小孩的脸上有好奇还有开心的表情，这让观众也很感兴趣。他想知道到底怎么能够在1分钟之内花完100万美金。我们也可以注意到，这部影片的缩图里面完全没有文字，这就会给观众很多想象的空间。他们会在观看影片之前就会想，这个小孩到底如何花完这100万美金。另外，它的这种缩图特点就是在手机端上也能够看得非常清楚。我们要知道，有70%的观众是在手机上观看 YouTube 影片的，所以呢，缩图要做得非常吸引人，非常明显，让观众能够看得清楚，才能够抓住他们注意力。缩图是我在频道里面一直强调的内容，因为它非常重要。通过观察 MrBeast 的缩图，我们可以借鉴一些特点。首先就是突出主体，你的缩图一定要有一个主体，能够抓住观众注意力。另外，你的缩图需要结合标题，让观众产生联想，产生好奇。你不需要用很多文字去解释你的影片内容，你缩图上的文字尽量保持简单精炼。缩图的主要目的就是抓住观众注意力，让他们想要点击观看这部影片。你具体的内容你在影片里面告诉观众就可以了。第三点就是 MrBeast 非常重视它的内容结构。MrBeast 的每一部影片，它的续看率都很高，因为观众观看了大部分影片内容。那么它究竟是怎么样做到呢？第一点就是他在开头指一主题，他在影片的前30秒就会直接告诉观众这部影片即将发生什么，这是会让观众快速的知道这部影片的内容是和缩图和标题上说的那样的，并且配上画面展示，会让观众更加感兴趣。This is a real prison, and me and the boys are gonna try to survive the next 50 hours locked up here. 我之前有一直强调影片开头重要性，如果你没有办法在影片的前30秒就直接告诉观众你的影片内容，那么很多观众就会离开你的影片，因为观众都是没有耐心的，他们想要快速的知道这部影片是否适合他们。如果在影片的一开头并没有直接告诉观众影片主题，而是说了很多毫无相关的话，那么很多观众就会认为这部影片不是他们想要的，就会寻找下一部影片，这会导致你这部影片的续看率非常低，也会被 YouTube 算法判定为这部影片内容不是观众想要的，就会给很少推荐量。第二点就是保持观众兴趣，整部影片 MrBeast 都能够很好的保持观众兴趣。例如这部影片，所有放进这个三角形里面的物品都归这个人所有。一开始是商店里面的小三角形，然后慢慢不断的升级，这个三角形变得越来越大，这就会让观众好奇，到最后究竟会有多大的三角形。最后他也没让观众失望，最后一个三角形是在停车场里面的巨大三角形，这也能够给我们很多启发。如果你的影片开头能够吸引观众注意力，让观众接下去看你的影片，但是如果你整体的内容都很无聊，让观众慢慢失去耐心，那么很有可能观众观看到一半就离开你的影片。所以你需要不断给观众刺激，不断给他们新鲜感，让他们继续观看你的影片。第三点就是它的快节奏剪辑风格。如果你有看 MrBeast 的影片，你会发现它整体节奏非常的快，你在观看时会被它的节奏一直带着走，最后不知不觉看完整部影片。因为 MrBeast 抓住了观众的心理，他把所有不需要的部分都去除掉了，留下了最精华的部分。另外再配合上一些音效元素，不断给观众新的刺激。我们在制作影片的时候，如果我们认为这个内容是没有必要的，不要觉得可惜，直接把它去除掉，因为你不想要浪费观众的时间。另外你可以通过改变影片的节奏，加入一些元素，加入一些音效，不断给观众新的刺激，让他们充满新鲜感，就会继续观看接下来的影片。第四点就是他非常注重他的公众形象。MrBeast 打造了一个非常积极的 YouTuber 的形象，在他的影片里面虽然花了很多钱，但是很多时候他把这钱都给了需要的人，这不仅让他的影片传递了娱乐价值，同时也传递了正能量，这让他与观众建立起了更深层次的联系，这会让他的观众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人，他在做什么，他在传递什么样的价值，这会让他的观众更加支持他的行为。例如这部影片，他给了10万美金给没有工作的人，这会让观众非常感动，让他们知道他做 YouTube 不仅是为了赚钱，也是为了回馈社会，帮助更多需要的人。另外他还有一部影片是种2000万棵树，这是一个公益活动，这也让观众知道他关心社会，关爱我们整个地球。所以 MrBeast 做了很多事，不仅是娱乐，也在不断传递出正能量，传递出更多的价值，这也是为什么越来越多人关注他的原因。其实我们在制作 YouTube 影片的时候，我们可以适当的多的展示出我们个人的一面，这会更好的和观众产生互动，建立起更深层次的联系，因为观众也会好奇你生活中的一面，会想要了解你镜头背后的你。MrBeast 之所以会有今天的成就，除了他不放弃，不断坚持之外，还使用了很多方法和策略，去不断提升他的影片质量。希望看完这期影片之后，能够给你一些启发，运用一些方法到你频道运营中。如果是新手，想要了解更多 YouTube 运行原理，可以去看一下我这些影片。
里面会有非常详细的介绍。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欢迎点个赞。如果你很想了解更多关于 YouTube 内容，欢迎订阅频道，打开旁边小铃铛。那么下次再见，拜拜。